因应毕业季及暑假到来，新店警分局为了遏止青少年结伴飙车竞速等活动，22号会同台北区监理所及新北市环保局在北宜公路执行联合稽查，一共拦截150辆汽机车，其中取缔5照1件，超速17件，另外有违规变更车体设备23件等，呼吁驾驶人切勿心存侥幸，违反交通安全规则。呼吁驾驶切勿有车辆聚集飙车行为，以维护交通安全与环境安宁。本日共拦截150辆汽机车，并取缔各式违规等，共计43件。此次联合稽查，展现警方强力执法的决心，维护本辖交通秩序与安全。另外，每逢假日，北宜公路和106县道出游车辆众多，因此新店分局除了在夜间会加强拦查之外，也会不定时不定点配合环保局监理站稽查违规变更车体设备及不合格排气管等车辆，以维护环境安宁及油气品质。本分局在此提醒，道路不是禁忌的场所，不当的驾驶行为也会危害其他用路人的安全。北宜公路为新北宜兰间的重要联络道路，希望用路人遵守交通规则，在速限范围内体验沿途的风光，共同维护道路交通安全，提升油气的品质。新店警分局表示，7、8月是青少年发生车祸事故的高峰期，会在暑假期间针对5照驾驶未戴安全帽、超速等加强执法，必要时会将车辆当场移至代为保管，并通知家属，以杜绝青少年肇事情形发生。同时再次强调，马路非赛道，唯一的安全法门就是保持速限及安全车距行驶，将会持续针对易超速肇事路段加强执法，以确保用路人行得安全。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